一级棒，人帅就已经打死一票人了。不是说认真的男人女生才会喜欢吗？肮脏就没关系。所以宋云桦晚上会不会我拿东西给他吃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们就保持一点。我先跟你哥拥抱好了。刚大家不是这样子的、啊，刚大家不是一家人吗？刚大家不都一家人吗？他就一直在看这一串，你知道吗？但是碍于女明星，就是不方便在大家面前说她喜欢吃。刚刚夹了，然后说反正镜头拍不到，好不好？是他。所以我只能帮他。我想吃的是别的。我有用很支持的心在看陈翔投球，但是看一下那个数字，就是可以再练一下。但其实老实说，我对棒球没有很了解，但我刚好就是查了一下，就是郭哥差不多是150到155多，他陈翔测出来是这样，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。这是我刚才的吗？那你刚才，你刚都是差不多50。我刚是走控球系列的。你刚，但你有几球还蛮好的。有些旁边飘掉是。他叫我投变化球，我可以拥抱一下。大概86分，可以啦。你这样子来讲，要有一些进步的空间啊。一开始进去里面再丢球，就比我想象中的好。我本来以为你是不会真的要丢球，但你今天丢的蛮准的，而且还接得到球，对啊，很棒。小时候很爱看棒球，丢球的动作很标准啊。看的时候有在偷偷练习。那我喜欢游击手了。你喜欢游击手？我就很喜欢。适合啊，你的体型刚刚好啊。我跑来跑去的，可是你在我后面会没什么球，因为我都是三振对方。第一次拍好朋友的 MV 耶。有是吗？哦，然后因为之前拍的 MV 都是拍了才认识这个歌手，然后第一次就是有好朋友邀约。感觉很开心啊，我也觉得很开心，因为就很轻松啊，就我们已经过了那个害羞期跟磨合期，對對對，所以在演戏上面或是默契上就已经培养好了。